那么我们线上教育就是今天大家看到了世界上最成功的那个什么 TED 啊，什么这样那样的教育。我曾接触过几个世界教育的大咖，他说了几个最简单的问题。他说 Miles， 你觉得现在在学校里和在社会上与人打交道的时候，你最在乎的是什么？你最不喜欢的是什么？有人告诉你吗？我说没有。说那我来告诉你。所以当时啊，昨天我专门找出来，我跟这些人见面啊。他说你去看看所有的院校，所有的教育、艺术和人文学科都是最低端的，只有数学和语言是最高端的。他说但是人真正的教育是什么？应该人是最核心的是艺术和人文学科，因为现在全社会都是功能性教育，欲望的教育和欲望满足的工具。我当时我说你说太对了。所以说 GDU 的时候，我说是啊，你说太对了，你总结太好了。我们的所有教育都是欲望满足欲望的工具，我们都是数学和语言、艺术和人文都成了最低的。然后他就问我，他说你看看现在世界上教育是有效的社会文化的过程，它是给予人的文化的定义，同时是获得一种价值感的社会资源。学历文凭对社会是分化产生重大影响。严格讲，学历分出了人与人之间的阶级，学历是社会所有文明和愚蠢的一个分界的工具。教育对文明和进步具有极大的促进作用，反之是对人类的文明和进步巨大的灾难的反作用。一个好的教育将把人和神、人和动物、人和世界、愚蠢和文明分开，而不是把它成为分割阶级的一个工具。教育不但影响着一个国家的未来，它基本可以决定一个国家和人的未来。地球上所存在的所有的教育几乎都是工具，只有一个通过心理学、个性化指导和不受金钱政治影响的教育，才是创造和成为社会最重要的一个社会需要的工具。那是什么呢？亲爱的老师们，今天一个学生考验老师，答案是最好的教育就是消除社会不平等的工具。一个没有一个好的教育社会，阶级就很多，贫富悬殊就很大，因为它没有作为消除社会不平等的工具。一个平等的社会与神近，与真理相近，与人相近，反之它将背逆真理，成为人类的公敌。那不就是咱们中国共产党的中共国教育吗？贫富悬殊最大，反社会、反人格、变态，绝对不公平。奴教、政教、傻教，最后就是邪教。